再厉害的感冒，不要乱买一堆药，记好2个实用招。很多朋友一感冒就消炎药、退烧药五花八门的往嘴里塞，吃了大半个月，但发烧、咳嗽、流鼻涕这些症状还是反复不见好。其实药不是看谁吃的多吃的贵，关键是要吃的对。你记好这2个就差不多了。1. 经年清热，能清热解毒、利咽生津，不管是外感热症引起发烧、咽干咽痛、咳嗽、咳黄痰，还是甲流、乙流、上呼吸道感染的朋友，都能用上它。2. 感冒清热颗粒，能疏风散寒、解表清热，像外感风寒引起发烧、头疼、身体疼痛、咳嗽、咳白痰、流清鼻涕的朋友，就能用上它。你都记好了吗？